我们给你取快递回来了。来迎接我了啊！我拿快递了，小虎。还有小虎的好吃的呢，小虎。太好了，好开心呀！这是小虎的，小虎这是你的，你要拿呀？你能拿动吗？这还有啥？我来看看这是啥啊？等着，你要拿呀？实在等不及了，我自己拆。小虎，你别拆，我来给你拆。过来，我来拆。哇，天呐，直接拆掉了，你别拆，直接拆了。不让你拆，谁让你拆的了？我来拆。我来拆，等着，你看这啥？我忘记我是买的啥了，等着。哎呦，小虎的那个叫什么？等着，我看这是什么？小虎，这还有你的了。别着急，想不想吃？想不想吃好吃的？哎呦，那么想吃呀！哦呦，这么想吃好吃的呀！买的大鱼皮，你看那么大，这么大一张鱼皮呀！好，在这里面吃吧，在里面的有油，在这里面吃啊！哎呦，跑到笼子里吃去了，这油都那个搞到这个被单子上了，在这吃吧，啊，在这吃，吃吧。还又进去吃了。